哟，Hello，欢迎来到自告收藏，我是橘子。今天我们要来分享是 Figure Zero 海贼王大海贼白井、鲁夫与乔巴。这次盒面采用了显眼的鲜红色底色，一开始刚收到的时候，还让我误以为是去年的20周年扉页版。而这次的作品完全不需要任何组装，大家可以非常无脑的从炮壳中拿出来。本次的预购价为台币1400元，整体的高度约为20公分。除了最显眼的鲁夫之外，左下角还多附赠了乔巴，顿时让橘子我觉得同时获得2个角色，好像也有点划算。当然，本次的重头戏主要还是要还原大海贼白金里的插画，除了上衣与裤子有做渐层色的涂装之外，腰上的水蓝色珠子也是以显眼的珍珠色来涂装，左手也还原出了武装色霸气的拳头，以及上面所缠绕的烟雾。最后就是招牌的草帽，我想细节的呈现，官方也绝对是做得非常熟练了。不过比较可惜的是，我这体的鲁夫在背后大衣的地方出现了不少莫名的刮痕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看到乔巴的部分，或许是因为本身甲胄的细节就过于的复杂，所以在涂装的部分就没有多做过多的颜色变化。当然在这里我们也是要跟插画中的样貌比较一下，果然2次元的障壁还是有它突破的困难。最后就是此次的地台设计，虽然官方想要还原出原本满布金银财宝的模样，不过立体化了之后，似乎只剩下大量的贝里金币。有趣的是，官方还曾说，在金币里面还隐藏了一枚 WT100 字样的金币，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找找看哟。那在影片结束之前，我们也放上前阵子分享过的艺术王者，大家也可以感受一下这2款大小上的差异。那今天我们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最后也别忘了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哟。那我们下次见。